有炮塔，死神来了！。复活了，刚刚换两只麦卡利。等一下，那边人太多了。新召集塔了，大队来了，你们加油！那边有死神啊！哎，跑了。哎呦，我被碎了！我已经有大了。里面龙来烧就逃，地注意一下。我等你们好了。启动，我叫麦卡利。等等等等。啊！他躲在。压死！我强化你了，强化！我干！哇，两只死神！死神上来了，跑了！你要躲里面吗？系统启动。就我很安全。好。30秒。时间不够了，别再偷懒了。哦，掉。等一下，来了一只劳工。关键有够难。要开大，直接被一个闪光弹给阻止了，我操！走不过去，太远。你的还来？没有啊，怎么是这里啦？我以为是在里面点呢、欸。很爽呀、欸，真的很爽，在那边说真的超爽的。欸，后面两个是我的。太爽了吧。还有12分钟，玩得了吗？嗯。你要问排队。你要问排队，你可以看排多久。那代表就是你中里那、欸、什么？原来我有不是拿小枪的时候。他还是我 没有拿小枪的时候啊，像是我安娜的时候。
我觉得我是不行的。好，我也觉得。这个海莱斯一听到自由开火，马上按E。然后就被人群淹没了，对啊。我去吧，不要迟到了。好，你们住小鱼吧。好。好，现在是。不知道干嘛的时间，看一下哦。返回桌面是，我先改分类啊。每次这个改都好麻烦哦，不像 FB 跟 YT， 你只要去一个地方按一按，点一点就好了。那这个还要去它的很后面、很后面的后台。建筑大赛，然后标题游戏 ，Minecraft 更新资讯，解析度1920x1080p， 已连线，影片主要画面间隔为两秒钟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然后还有什么要改？哦，荧幕上面的，荧幕上面，那这个麦克要位置要改一下，游戏名称属性麦克，存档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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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哦，这边讲一下哦，那个 Don't Star 12月12号好像有新的活动，那到时候再看看要不要跟干爹玩。他怕他不知道冬天是什么活动呢、啊，因为前几天开始有公告出来，所以就看看那时候是什么活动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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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竟然有个成就是要炼金术，有什么炼金术士猴超过10亿伤害，是想逼谁啊？怎么来玩想玩呢、啊？哦，你说东西大、哦，好啊。因为我现在就真的那款游戏只是每天在抽每日而已。然后我发现我好像抽了一年了，哎，他们活动已经好像一年了。而且东西大好像是，其实好像是真的是为了兔子买那款游戏的。不然我原本没有那款游戏。全成就，哎、欸，我现在真的对全成就这个东西还好了、欸，哎。以前真的强迫症，强迫到会这样子。没办法、啊，处女座强迫症就是为了追求完美啊。通常有强迫症的都是处女座啊。
然后只是12月14号就要在礼拜六就要去台北场，那再是21号要在高雄场，好累哦。而且我这次忘了订早鸟票，忘记了，没订到，车票贵500块，400块，哎，小鱼，你说你是27号才来台北啊？那我到时候如果真的开台时速到，但是就是观看数没到的话，我就不去了啊。如果都有到的话，我再去哦。因为没办法，钱要赚啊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不然你们来淡水啊，你们来淡水的话，就可以唱歌什么的。淡水有好乐迪啊。然后再请你吃冰，来淡水吃冰，冷死你。对啊，你来淡水，淡水也有藏寿司啊，然后也有好乐迪啊。不好像来不及耶，3分钟。标题不就写建筑大赛了吗？这样有谁问吗？有啊，有藏寿司啊。因为曲奇，我看到了。那个有吧？那天我记得是去年吧，应该去年就是有LAN趴的时候，然后那时候晴儿。Tina 是不是有来啊？还是那个是谁？狒狒吗？啊，狒狒跟秀的样子，狒狒、秀、杰瑞、晴儿、水里，然后我们就来淡水吃藏寿司。他们吃完之后就回那个回圆山，然后继续连趴。有啊。先关来吧，然后再过来这里。谁不舒服？哦。幸福，你要去被夹一下。哇，刚好 T
TD 刚好打完。几等？九十四吧。没练啦。6.13。你的材质包拿掉。哦。我已经超级久没有装材质。居然你说我已经都在用选板的了。说13吗？1.14.4。哦。没有，因为用了就一堆，就是你回答很多次，观众还是问你说你的材质包是什么？你是什么材质包？原始材质包。对，我就直接跟他说我原始，我觉得很麻烦，干脆就不用。看看看，分不进去，可能你被我笨了吧？是连线失败，无效的什么？无效的哦，那个就要重开麦块，重开麦块。哎、欸，还没开台，可以再一次吗？哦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哎、欸，跪求再一次，这样有不用怕，这样不用怕，这样不用怕。耶、yeah! ，这样有不用怕。第一次竟然有这种要求啊，刚刚。这样有，你看我都懂他，你不用怕。还想要我死啊，丫丫？没有录到吗？没看到，没看到，没看到，没看到。不是啊，来吧，来吧，不是，卖票。刚刚说没看到的就是这样。好像还有一个人有讲哦。没有，我们没看到，对不对？他的话没有，我有看到，我看得很清楚。陈秋风没看到，陈秋风没看到，秋风没看到，秋风没看到。我还没有等他，在等他，等他。连线都还有障碍啊！有了，进来了。我们没障碍，没障碍。哇塞！哇！40几届，48届喽。48，对啊，最后一次。48届。48，要不要来点特别啦？特别的，特别的，怎么说？特别的，没有，只是抛个意见而已。不负责，不负责，不负责。想一下，哇，这个最难的，这个游戏最难就是前面的，对，无限主题，你觉得是什么主题？哇！觉得是什么就什么这样子，创意大爆发。我觉得会有不得了的东西。哎呦，看风格啊，感觉好像还可吗？无限主题，自由发挥，自由发挥，自由，什么想要什么就什么，你觉得看到什么就是什么。哇！那有要限几个字吗？就比如说几个字以内这样，然后随便你自由发挥，我觉得要限字数，然后不能以前出过的。不能以前出过的，不能以前出过的，可以天马行空、啊。就凭你的印象、啊，我开完台再说，我先开台。哦，还没开啊，还没开，还在睡啊。格雷坤，格雷坤，格雷坤，格雷坤。哎呦，你在干嘛？我在越打越远。它可以飘起来，这个可以飘起来啊，都会飘啊，很好玩。你没玩过哦？没有哎、欸，可以飞天。为什么打不到你？我创造啊！哦哦，我刚为了飞，哎呀，还想逃？我会怕，会怕。可以飞多远啊？把这个没有选对的打进去。你可以用踩的就好了，打压力板就好了，何必呢？这样子比较有感，有踏实的感觉。UHC 主题是什么鬼？还睡啊，战友？没有，醒着的，醒着的。我知道你刚刚在思考。假货，你在干嘛？你现在怎样？你为什么要退出游戏？你在干嘛？你怎样？你怎样？你走错地方了。他想被打进去。啊！我想要躲后面。嗯，但我想听哇。嗯。深入城市。干嘛？又要圣诞节是不是？你呀、啊！先等秋风开台，啊、我们也可以想想下一集。哦，秋风开台就可以8.6，对不对？哎呦，他的观众没看到，帮他带画面。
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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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知道哎、欸，现在 YouTube 改的好怪哦、喔！啊，我都直接给他跳回旧版哎、欸，我跳回旧版，直接跳回去。对啊，你用旧版就好了啊。对啊，他、欸、新版的那个上传影片也太八七了吧？很难用哎、欸，你有用过吗？你试一次就知道了。新版上传影片要调一堆，而且还不能同时上传。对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同时啊。我今天要传的时候不给我传哎、欸欸、可是其实他记得老实说，我自己之前也要上传多部，他不让我传哎、欸。为什么？就是前面那一部可就是可能第一部点了他正在上传，点了第二部第一部就直接说遭到阻止这样。好、啊，所以他自己都是新版的、哦，新版的、啊，然后丢上去嘛，然后把它按关闭。你有毛病哦！你有病哦！不是啊，都快要改了，早点习惯也好啊。确实是快改了，那到时候再问你哦。叶老师，我忘光了，我不会了，我突然觉得我不会了。开班授课，对不起，我们都是一群守旧之人。对对对对，拜托，我最守旧，我 OBS 还用旧版的啊？居然吗？哇，我 OBS 起码已经变新版的了啦。你们都在 Studio 对不对？对，我们都在 Studio 了，还是旧的。我是改 FB 后才开，不是 FB 啊、哎、，FB 之后才用那个的。哎、欸，我好像也，我的好像也就、算了，我放弃了，我录影就好了。因为哈，他聊那个 OBS 按下去说，他说输出什么失败，请查看 LOG 档。LOG 金耀有对吗？啊，你用旧版也是串流启动，旧版也是哦。失败，请对那个好像是。设备的关系，这个我要再看，这个短时间内应该修不好。哇哇哇哇！该不会那杯水真的？我要录影。对，昨天丘比把我的水杯打翻，进到主机里面，超惨呀、啊！好，没关系，还是可以录影。至少可以录影，你可以出片，真的可以出片。昨天可以。杰瑞还有事情做。对，所以觉得在看台上说耶，不要工作了，我又开始工作了，可恶！今天题目叫什么？电脑坏掉怎么办？曾经因为怎样让电脑坏掉？哦，或者听过也可以，超多哎，电脑坏了怎么办？感觉可以耶，我觉得因为你说电脑坏了怎么办，就只是修电脑。什么原因让它坏掉？感觉不错。对，嗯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你听过什么电？遇过或听过最瞎趴坏电脑的方式？好，好，最瞎趴是不是？虽然我要想一下，会不会重复啊？我觉得，我觉得有可能诶。我要想一下了，等等。猫打翻水壶类的已经不能用，对不对？嗯，你可以说怎样爆炸啊？嗯，爆炸，直接爆炸哦，太可怕了吧！太久没开台，连开台都不行了。多久没开了？有了，哇，直接，我大概有两三个礼拜没开。等一下，我在外面，我要飞回去。跳回去啊！然后有飞回去，飞回去。嗯，对，我要来想。你听过的也可以。嗯，这样子好了。嗯，哎、欸，加那个好了。等等，小时候怎么弄坏电脑的？拿起来砸！砸！怎样？思考。正在思考。思考，那时候怎么爆的？原来大家都爆过，对啊，哎、欸，这很可怕、欸，然后嘣，然后还有烧焦味、欸，太夸张了吧？你这也太夸张了吧？太可怕了吧？我那时候真的是，我觉得我这个很棒，我觉得我这个很棒，完了，感觉好可怕。如何电脑如何坏掉？最好的题目，好了。100分，应该就这个了啦，不管了，我好了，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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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，剩下巧克力，嗯，哦，等一下，剩下巧克力，
你说吃巧克力，那个巧克力放在主机上面，它融化就融进去了。哇，这个技巧好复杂，很难干。然后蚂蚁入侵，来了来了，来，有有有有，生成都是巧克力的耶。哇哇，哎哎、欸欸，你这个也是蛮强的啦，我觉得。哇哦哇，你这个好背的、哦。等一下，这个是。主机坏掉还是人坏掉啊？人坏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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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你是谁的题目啊你？应该是酱油是不是？那确实是酱油坏了，可能坏了哦。不是我啦，他常常坏掉。他人没事，人没事，就主机坏了。好强！哎、欸，这好猛哦！到底怎么做到的、啊？巧克力，你好厉害哦！哦，这真的很扯啊！超强！好难哦，那个。那时候我真的是、哦、巧克力融化主机，是不是？